元宵节到了，你还不知道画什么吗？来，我教你。准备中黄、橘黄和紫色颜色之间过渡好就可以。画出一个线稿，画一个小的亭子，然后用到勾线笔把亭子的柱上画上去，用的颜色也是黑颜色，很简单。画上几个大红色的灯笼，灯笼下面呢拴着很多的灯谜，小哥哥和小姐姐们正在踩着灯谜。下边呢画一点云雾，看起来更有仙气。这个元宵节你学会了吗？我说一个灯谜，你来猜。目中无他人，猜一个歌名。以后我教你画画吧，明天见，拜拜。